以致重达5吨的灰鲸被拖拽上岸。村民纷纷开始磨刀霍霍，锋利的大刀直接划开鲸鱼肚子，厚重的鲸皮被切割下来。趁着鲸鱼体温尚在，饥饿的村民纷纷开始了抢食，就连小孩都不会错过这顿盛宴。顿挫的刀子削下一块鲸皮，Q 弹的鲸皮富含丰富的胶原蛋白，这也是孩子们最爱吃的部位。除了因纽特人在北极独霸一方，楚科奇人也算是大小通吃的存在。每年的3月也是楚科奇人最为忙碌的时刻，相比于在苔原放牧驯鹿，捕猎鲸鱼才是他们生活的核心部分。锋利的箭头已经蓄势待发，猎人起身巡视着水面的动静。每年的这个季节，灰鲸会进行一次大迁徙，多年的捕鲸经验让他们早早埋伏在此。突然前方的波澜引起了猎人的注意，驾驶快艇朝着目标飞速驶去，带有倒刺箭头的鱼叉无情地刺向灰鲸，刺穿表皮的疼痛让鲸鱼不断地翻滚，橙色的鱼漂让灰鲸根本